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万代出的也有点久了，拼装假面骑士是鸟联组。怎么说呢？在日本是当 PB 限定买的，但国内假面骑士 PB 在国内是通贩，是当做通贩来卖的。这一款价格不高，素质都不错。至于哪里买，大家懂的都懂，我也就不细说了。来看一下整体素质，像身上这些红色，大多数都是金属成型色，而且这一款金属成型色怎么说呢？虽然说水纹还是有，但控制的比以往的产品水纹都好多了。看看这个解放用的大翅膀，水纹像裂纹一样，基本上就这样横着一条，也就是说你不仔细看，你可能都会忽略它身上的水纹。它跟着翅膀的纹路来长的水纹，所以说并不明显，看起来。然后每一款拼装其实都有一些特殊的地方嘛，这个特殊地方就是这个胸口花纹玉涂装，跟之前的普通版的3弹不一样，普通版3弹是实色，这一次用的是金属红，所以胸口的纹章非常的亮，甚至还能有反光。这一张就是这次的贴纸，虽然看上去贴纸不少，但其实用在本体上的贴纸并不多。本体上需要用的基本上也就眼睛，还有腰带，还有一小部分贴纸，其他这些大块的贴纸都是用在这一只解放腿上的。毕竟解放腿嘛，你看看里面就知道了。像这一块红色的，还有这一块都是贴纸，不过也正常嘛。解放腿，没事谁也不会给你这里再多几块金属红的零件。万代还没那么良心，能省则省嘛。身上贴纸的话，基本上就手臂这里。然后腰带的话我没有贴，我是手涂了一下，补色了一下。反贴纸基本上就手臂这里，并不明显，贴上去的效果勉强也过得去。其他的还有背后这张贴纸比较大，但贴上去效果也还不错。毕竟这里贴的也看得出来，都是些直角，弧度不大。像头上这一条是成型零件，这个面罩什么的都是成型零件，没有贴纸。连这个小的，这个黄色的小零件都是分件的。所以说你也说不出良心不良心的问题吧。我倒希望他多给一个硬币啊，多给一个这个老鹰的硬币，然后上面带条裂纹的，这样就是结婚鸟了。不过这里没有给裂纹的硬币，它就是普通的鸟联组，不能别说成是大结局的那个鸟联组。配件的话，除了大翅膀，2条解放用的腿，还有解放腿时用的脚上的那个金色零件，就是这个零件。把这个零件拔了，替换成这个零件，就是解放腿用的。给大家替换一下吧。把腿拔了，把脚也拔了，找到对应一边的那只腿，把脚插上。这样就是解放腿的安装，硬币得小心一点，这东西容易掉出来，容易丢。这样就是它的解放腿的安装方式。可动的话就是一般拼装假面骑士的可动，没有什么特殊的，头啊脖子啊都能动。
就这脖子动得不好，中间这红色零件容易歪呀，这是个讨厌的地方。像头上这一块透明零件，这是一整个面罩罩上去的。然后对了，说贴纸的时候忘说了，这2块也是贴纸，由于贴上去效果不错，所以我都差点给忘记了。什么手臂平台啊、前身啊、引出关节都有，曲肘、转腰、腿部下拉关节，掉了，腿部下拉，前踢啊、后踢啊什么的，侧踢。说实话，可动这2年拼装可动做的已经挺好的，看也能踢到自己的屁股。左右接地也都够用，前台、后台都有，而且身形做的也不错，价格也不贵，这金属色也漂亮。虽然说是成型色，但万代成型色也玩了这么多年了嘛，这一款的水纹有是有，控制的不错。配件说到一半，说到可动上去了，然后还有一些手型。这个就是装手部鸟盾用的零件，也就是手腕的这个零件。替换的时候把这个拔了，换上这个，然后插在鸟盾上就可以了。鸟盾把手可以拔出，然后也可以打开。只不过这里面硬币虽然这个凹槽有做出来，但硬币是塞不进去的。你硬币塞进去的话，盖应该是盖不上的。毕竟硬币也是有厚度的嘛，这里太薄了，它直接把那个硬币刻在底座上了，花纹。这个鸟盾的盖子是一个透明零件，还挺漂亮。对于买不起真骨雕的人可以买这个，当不了平替嘛，但好歹总比没有好，毕竟SHF 1.0 那个太瘦了，身形来说这个比 1.0 好看多了，但真骨雕你肯定是比不上的嘛，价格差这么多也没什么好比的，也不是一个系列，一个拼装一个成品。然后最近的话，它的那个外传，最新外传那个冥婚鸟，就暗克变身那个冥婚鸟好像要出货了，那个我也订了，不过我好像被店家排到第2批去了，所以我应该到货的比大家慢一点。哎，看，就算拼装它这个大腿这边凹陷，肌肉纹理也有刻画，说实话挺不错的。在我那个冥婚鸟来之前，也只能用它解闷了，用它当个代替品了。今天就看到这儿了，祝大家身体健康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